chicken nibble. Still chicken nibble. 当然是认识我老婆的那一天啊。 好啦，当然呢，还有其中一天当然是非常非常难忘的，就是其中一年的倒数的那一天呢，Switch Gang 是在这边表演的。然后我记得，我们表演完我们那个 countdown set 的时候，然后下台过后，我记得音乐那时播着的是屋顶，然后当屋顶播到副歌就是 chorus 的时候，所有的人都一起唱这首歌，哇，你懂那一幕？ 听起来是多爽多感动的吗？所以真的那一天真的是让我非常非常难忘。